家暴、出轨、私生子、巨额债务，连孩子都愤然离家。30年的婚姻早已千疮百孔，千载难逢的离婚时机就摆在面前。这位50岁的女性却始终无法离开，为什么？今天这张星盘是我见过最特别的案例之一，她的命盘注定了她旺夫但婚姻坎坷的矛盾人生。拿到一张星盘，想看婚姻爱情，第一步永远是找第7宫和第7宫主星。大家注意看屏幕，第7宫圈起来，北印度星盘的数字8代表天蝎座。注意，吠陀占星只用传统的9大行星，所以天蝎座的主星是火星。现在看有什么行星在对第7宫产生相位，非常直接，对宫同时有太阳、土星、金星3颗行星的相位打过来，其中影响最强烈的是太阳和土星。先说太阳，太阳是君王，是光，整个太阳系中最明亮、能量最强大的行星，它在哪里，哪里就亮。但它的另一面没有被照射到的地方就是黑暗。我们是站在地球的视角来观察行星的。太阳对第7宫的相位意味着他的婚姻在外人眼里可能风光体面，但关起门来只有家人才知道真相。夫妻之间必定有一方极其强势，光与影同时存在，这是婚姻里刻在命盘里的黑暗面。再说土星，土星是孤星，也是吠陀占星中最大的凶星之一。它在事业上给人成就，但放进婚姻关系里会带来强烈的隔离感和不和谐。这2颗行星同时作用在婚姻宫，给他的婚姻带来2种不平衡。第一，光芒与影子的不平衡；第二，孤星与婚姻关系之间天然的性质不合。吠陀占星分析相位通常只看9大行星，日月金木水火土加上南北焦点，其中天然凶星有3个，太阳、火星、土星。南北焦点也就是罗侯嫉妒的性质比较特殊，暂且先跳过。来数一数他的婚姻宫有几颗凶星的相位作用。2大凶星太阳和土星位于第1宫，直接以相位对冲的方式打在第7宫，而另一颗凶星火星是第7宫的主星本身。3大凶星的力量全部聚齐，婚姻必然坎坷。我们再进一步看行星对第7宫主星，也就是火星，看看它的相位也很特殊。火星在第10宫接受到来自土星的相位，因为土星会对第10宫相位。注意，这是婚姻宫2次受到土星影响，力度非常强。同时，火星还可以对第1宫产生相位，也就是说，土星和火星互相感应，形成强有力的关联。火星主管2个宫位，第7宫婚姻宫和第12宫损失宫。第7宫在吠陀占星里还有一个别称叫杀手宫，所以火星在这里也是杀手行星。再加上火星本质带有暴力和冲突的特性，这股力量通过相位最终作用到了代表他本人的第1宫，这就直接解释了为什么他会在婚姻里遭受如此严重的家暴，为什么痛苦会落在他自己身上，而伤害他的正是他亲手选中的那个人，那个恐怖情人。但如果你以为这张命盘只是一场单纯的灾难，断他婚姻坎坷离婚，那就断错了。仔细看土星会看到一些出路。土星是第9宫和第10宫的主星，第9宫是3合宫，第10宫是4正宫，主管成就与事业的2大吉宫都由土星掌管。在吠陀占星里，这样的行星有一个专有名词叫瑜伽指示行星，是极其吉祥的标志，而这种配置是金牛座上升的人才有的福报。金牛座的土象特性本就踏实稳健，有了土星的加持，只要认真努力的活着，土星会给他带来非常丰厚的物质回报。而且土星的状态非常好，土星现在位于金牛座，和金牛座的主星是亲友关系，所以他的整体能量发挥非常好。而这个回报不只属于他自己，也通过相位同样影响到了他的婚姻，这其实就是俗称的旺夫命。所以你看，他的星盘极其矛盾，非常旺夫，但婚姻也坎坷。他在30年婚姻里经历了无数次暴力伤害，却始终难以割舍。问他原因，他说是丈夫一手把这个家带向了富裕，积累了丰厚的财富，即使感情早已淡漠，即使双方都有过背叛，他还是走不了。做人总要念旧情，从命理学来看，这就是他的人生课题，也是人生的枷锁。大运推演，痛苦的时间线。他的婚姻主要受太阳、火星、土星3颗行星影响，一旦走进这3颗行星的大运，命盘里的婚姻特性就会被充分激活。太阳大运，婚姻不平衡出现，结婚没多久，丈夫就在娘家喝醉酒闹事，第1次家暴，后续还有武器的威胁，差点丢掉性命。但在暴力之下，他还是生下了第1个孩子，随即进入了月亮大运。大家注意看，月亮位于第4宫，这是维护家庭温馨幸福最好的位置，而且月亮和太阳都落在4正宫，月亮处于半月状态，大概是初期左右的月相，对月亮来说非常有利和谐。这10年，太阳对婚姻的灼烧影响被月亮柔和美满的性质暂时中和了。与其说他在经营婚姻，不如说他在全力经营这个小家庭。也如他所愿，这10年间，他觉得这是家庭最幸福的时段。然而10年一过，火星大运来了，丈夫开始了第1次出轨，家暴越来越频繁，他痛苦地维持着，试图把重心放到事业上。在火星大运的末期，也就是火星大运、月亮小运，他迎来了自己的第2个孩子，距离他上一次生小孩都过去20年了。这里也比较容易断出来，月亮位于火星的第7宫，这是第2个小孩的宫位，也是婚姻宫，所以他们的婚姻在此期间回温，直到罗侯大运，她才开始正视婚姻的破碎。这期间，她发现丈夫在外面还有一个私生子和情人，她终于死心了。但为了刚出生的孩子，她选择继续扮演母亲和妻子的角色。
之后，丈夫事业大变动，沉迷股票，欠下巨债。就在她准备切割的时候，丈夫大病一场，她又心软了，花了一大笔钱去救他。家人和孩子不停劝她离婚，但她始终下不了这个决心。经历那么多事情，还是无法割舍。这一点，连她的亲朋好友和子女都无法理解。但这个特性其实从命盘里可以看出来，只不过我们要仔细分析她当前大运主星的特征。她目前走的是罗侯大运，水星小运。我在分析小运时期一再强调，一定要用换太极的思维来看。在原本的本命盘里，水星位于第2宫，但当水星作为小运行星出现的时候，要以大运行星来重新立太极点。这张星盘里，大运行星罗侯位于出生星盘的第8宫，以罗侯的位置重新立太极，重新分配宫位，水星就落在了罗侯的第7宫位置。第7宫又是婚姻宫，这意味着在整个3年的水星小运期间，他依然会被婚姻与爱情的纠葛紧紧缠住，难以自拔。另外，分析罗侯大运，我喜欢用更高阶的 KP 占星法，看他生命中第7宫宫头的子主是罗侯，也就是说，罗侯大运本就与第7宫婚姻宫强烈绑定，而罗侯位于第8宫，也带有第8宫的含义，人生的变动。所以，不管是从传统判断来看，还是从 KWP 判断来看，两个信息结合，推导出的是不同寻常的婚姻变动。在 KP 体系里，罗侯和忌都都是作为代理行星存在的，因为这两者本质上都是焦点。金星是罗侯的星宿主星，所以金星会代理罗侯来执行第7宫婚姻宫的相关事务。水星同样是执行者，负责体现罗侯所代表的宫位含义。罗侯在这里关联的宫位，第1宫、第7宫，这是婚姻与自我的核心，还激活了第8宫与第11宫，说明婚姻带来收获，也带来变动与未知。而主要落实的宫位是第1宫、第2宫、第6宫，其中第6宫是第7宫的第12宫，被称作婚姻宫的否定宫，意味着这一大运期间，婚姻会持续存在，但无法美满。水星作为罗侯的执行行星，进一步强化了这一切，所以他对婚姻的犹豫、心软、难以割舍，在这个运期里会表现得格外明显。这种婚姻特质这么强烈的星盘，特别是罗侯忌都牵引下出现的星盘，其实可以算得上是业力盘了。如果要逃离这种人生枷锁，一定要修心，而且只能去修心。如果内心不够强大，只能等到自己把这段业报还清才行。这种过程是很痛苦的。他当前大运主星罗侯位于第8宫，被叫做痛苦之宫，就是很经典的表现，经历会很痛苦。但别忘了，第8宫也有另一层含义，就是心灵之宫、转变之宫。如果能修心，转变人生的心态，那又是从另一面来看待人生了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先到这里，我们下期见。